第十三章，宠辱若惊，归大患若身。何谓宠辱若惊？宠为下，得之若惊，失之若惊，是谓宠辱若惊。何谓贵大患若身？吾所以有大患者，为吾有身，即吾无身，吾有何患？故贵以身为天下，若可济天下，爱以身为天下，若可托天下。